轻吹过我耳边。这首真的很好听，它真的很好听，然后就开始嘿呀哦，嘿呀喽，这首很好听，可以去听原语版啊，原本的语言是最好听的。可是我是习惯听中文，因为小时候听到就是中文版的。我好像其实没有很喜欢那种一直飙高音的歌，就是对我来说，还是因为我没有办法飙高音，好好笑。其实我没有什么在听陈绮贞的歌，哎，真的。